前面卷4虽然信息量很大，阿难也全都记住了，但是他又不懂了。虽然佛陀说了要弃各种有为法，而且要以不生不灭作为因地来修，阿难也虽然已经出家，但是也有一个毛病，就是一天明白，明天突然又不明白了，后天明白，大后天又迷了，而且也不知道这个问题的根源在哪。佛陀就说了，一切众生除了佛之外都有具生无明，具生无明也就是生相无明，意思是说一出生就有这种无明了。而等觉菩萨还有一分生相无明，再往上就是成佛，是阿难轮转的生死劫根，其实就是六根，没有其他东西。自然六根也是我们的生死劫根，六根也就是眼耳鼻舌身意这六根。佛陀又说了，能令你马上证到安乐解脱寂静妙常的，也是这个六根，不是其他东西。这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重点，令我们生死轮回的是六根，令我们成佛的也是六根。我相信大家听到这一点也是不太明白，为什么令我们生死轮回和安乐妙常的同样是六根，不是其他东西。阿难也有这样的疑问，所以阿难帮我们问了。佛陀就说，根尘同源，复脱无二，实性虚妄，犹如空话。阿难，由尘发之，因根有相，相见无性，同于焦炉。是故汝今之见立之，即无明本，知见无见，斯即涅槃无漏真境，云何事中更容他物。这里我把原文说了出来，因为这个原文写得太好了，虽然难懂，但是简洁，不过看多几百次就易懂了。这里每一句话都可以日常思量，直到没有疑惑为止。证到安乐解脱寂静妙常的是这个六根，那到底什么是六根？我再为大家回顾一下，六根分眼耳鼻舌身意六根，我们见到外境的并不是眼根，而是见性。眼根就像是一扇窗，我们的见性透过眼根这一扇窗而见一切物。但是见性并非被眼根限制，只是因为我们执着六尘为自己，用这六尘结合了一副身躯，视为自己，所以六根就形成了。一般而言，见性是不动的，不可能粘着色尘成为根，但是因为见性跟虚空忘合，就有了与见性相似的见境，见境跟色尘染成根，就有了眼根，其余五根都是如此。闻经览动静生尘，嗅经览通腮相尘，尝经览恬淡相尘，觉经览触尘为根，知经览生灭法尘为根。一开始的六根都很清净，便虚空法界是圣一根，但是你沉溺在色香味触这种尘当中，这六根就变成了浮尘根。修行修得好就是圣一根，修得不好就是浮尘根。六根想要修成圣一根，从六尘中解脱出来，那就是从六尘中旋回来。接下来这一句很重要，知见立之，即无明本，意思是说，明明你已经看到了这个景象，你还要去生一个知见来判断这是什么，那这就是无明了。如果你不生这一个知见，那这就是涅槃无漏真境。不同的人，你给他立一个名字，也是一个知见。例如你把他的名字改为小明、小黑或者小高，本来没有名字像，但是你一有了这个名字，就会在这个名字的知见上再立各种知见。例如小明最近又跟小黑吵架了，那么这些回忆的前尘就会留在你心中，你下次见到小明就不想跟他对话。这些都是知见立之，从记名字像那一刻就是知见立之。凡是动念都是知见立之，例如我说看到了一杯水，也是知见立之，我看到了蛋糕，也是知见立之。换个词语，其实就是卷4的名上加绝。一旦动念就是无明。一切境界本来都是如来藏性有的，如来藏性里都知道这一切境界的发生，而你想要为它添加自己的概念，那就是一种颠倒了，这也就是无明。那么要解脱，也是从这六根处去下手。答案在卷4尾中有说，就是要舍弃各种有为相。有为相就是动静、合离、恬变、通塞、生灭、明暗这12种的有为相，不要被它转了。为什么这是有为相呢？我们拿动静来说，动静也就是有声和无声，有声和无声。大家都知道，这是一种分别心，本来并没有动静之别，有了有声和无声的区别，就会有开始分别声音怎样变化是比较好听。
那么就会有各种乐曲的出现，各个作曲家为了在乐曲上竞争，为了创造出适合观众口味的音乐，就会出现各种有为法，生出仰赖因缘的有为法。只要你开始着相，着在对立上，就必然会有更多的有为法。所以现在要远离这有为法，才能证到安乐解脱寂静妙常。这一切有为法也就是60，60是分别心，六根对六尘，生出60，只要舍弃60，那六根就能清净。实性是虚妄的，是无形的，只不过你硬要把它表达出来而已。它遇到缘分好像有了，但是缘分一散，它也消失了，根本就没有一个实体存在。如果真正明白这一点的话，就能知道，就算缘分现前的时候，这个有为法也是空的。我举一个例子，证明实性的虚妄生灭的快速。例如你吃一个雪糕，你已经很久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雪糕，你吃的当下非常快乐，因为品尝到甜味，甜味是一个分别，快乐也是一个分别心。但是过了2分钟，雪糕吃完了，这个缘没有了，那你本来快乐的分别心也无法升起来。可见刚刚2分钟里的快乐是虚妄不实的。如果你依旧沉迷在那2分钟的快乐里，那这就是虚妄的想法，着相了。如果你明白了，那就没有虚妄，就不会随着这种虚妄的想法转。我们每一天都在随着各种虚妄的想法转。现在我们想要成佛，就一定要舍弃这种虚妄的有为相。在佛陀的5字偈语中，我特别喜欢这几句：自心取自心，非幻成幻法，不取无非幻，非幻尚不生，幻法云何力？是名妙莲华。金刚王宝诀，如幻三摩提。我们都知道5蕴18界都是如来藏性，能见的见性和所见的境界其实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如来藏性，但是我们却对这能见的外境生出了疑惑，想要取来分析一番。这就是自心取自心，本来所有呈现出来的外境都是如来藏性显现，没有问题。但是就因为你一起心动念，一分析，加点自己有限的知见立知，那就有问题了。只要你不取这外境，连非幻的境界也不出现，世间上那些幻法又怎么会成立呢？只要有了这如同金刚一般的智慧，一切境界都能转过来，不被一切境界所转，能观一切法如幻如化。金刚经上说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这时佛陀又说了一句很重要的一句，佛陀所说的佛法从因缘生，并不是拿世间那种因缘和合的粗相来生的。佛陀所发明的世间法和出世间法，任何一种法，佛陀都知道它的根源，知道它遇到什么缘发生出来。所以一切的一切，乃至恒沙界外一滴之雨，佛陀也知道它的数量。还有这棵松为什么会直，这个棘为什么它会曲，湖为什么是个白色的，乌鸦为什么是个黑色的，佛陀都知道它的缘由。所以叫阿难从6根中选择一根来除掉身上的6结。什么是6结？6结就是动结、静结、根结、觉结、空结、灭结。用耳根圆通法门来修楞严大定，就是来破这6结。如果要对应5蕴，动结和静结就是色蕴，根结就是受蕴，觉结就是想蕴，空结就是行蕴，灭结就是识蕴。修耳根圆通法门先破就是先破色蕴。放在5浊的角度，就是破结浊，接着依次破下去，直到10蕴破尽，就是5蕴皆空。到时候就能以纯智慧快速越过54个菩萨位次，直到到达等觉菩萨。但是虽然佛陀说了这么多，让他自己选一个根来修，但是阿难听了好像没听过，不知道该选哪个根。佛陀就先让在场的尊者和菩萨来说，他们是从哪个方便法门入三摩地的。24位尊者菩萨都已经用了自身的经历告诉了阿难，无论是在色声香味触法6尘，还是眼鼻舌身意5根，眼耳鼻舌身意60，还是风大、火大、水大、地大、空大、见大、识大，都能证得圆通。加上观世音菩萨的耳根圆通法门，这25个法门并没有一个是最好或不好的法门，只要能够相应，只要适合你，那个法门就是第一法门。我们再来回顾一下7大18界，这25个法门分别由哪一位尊者或菩萨来修？先是6尘，6尘中的色尘法门，修色尘法门的是优波尼沙陀；然后是声尘法门，修声尘法门的是娇陈那比丘；修香尘法门的是香严童子；修味尘法门的是药王，要上2法王子；修触尘法门的是跋陀婆罗菩萨；
修法尘法门的是摩诃迦叶尊者。现在到六根，修眼根法门的是阿那律陀尊者，修耳根法门的是观世音菩萨，修鼻根法门的是周利盘特嘎尊者，修舌根法门的是焦梵波提尊者，修身根法门的是毗陵嘎婆措尊者，修意根法门的是须菩提尊者。现在到60，修眼识法门的是舍利弗尊者，修耳识法门的是普贤菩萨，修鼻识法门的是孙陀罗难陀，修舌识法门的是富楼那弥多罗尼子尊者，修身识法门的是优波离尊者，修意识法门的是大目犍连尊者。现在到7大，修风大法门的是琉璃光法王子菩萨，修火大法门的是乌楚色魔金刚力士，修水大法门的是月光童子菩萨，修地大法门的是持地菩萨，修空大法门的是虚空藏菩萨，修识大法门的是弥勒菩萨，修见大法门的是大势至菩萨。25个圆通法门，只有观世音菩萨的耳根圆通法门还没说出来，直到卷6的时候就会详细说明。我们卷6见。